家儿子的礼物，都有儿子了，你看，欢听听点亮，老司机老司机，呼叫呼叫，爱你爱你爱你，怎么挂着也不说话也不理我？王天阳，王天阳，微信没给我回都不理我，谢我大爷的点亮点亮，然后安东安东，摸呀摸呀摸呀，俺老公。少喝酒，空虚寂寞冷。大腿来了，求抱！大腿来了，求抱！别说有人激动，大腿来了，求抱！我抱就行了。你也要给我找个爸爸了。我先睡会儿，晚上4点叫我。4点叫叫你啊？我肯定叫你睡觉，放心吧。阿姨关注，4点叫你睡觉，4点要出门吗？这是？你怎么知道我4点没有睡觉呀？我不知道。亲爱的，亲爱的，我亲爱的。就爱你啊，就爱你啊，大头就爱你啊，看我小屏，就爱你，就爱你，就爱你啊。全亮，就爱你，谢谢儿子。是，我跟你说这癌症不要我给你找爸爸，怎么办？刷了以后都是爸爸，我也行。这儿子小心啊！爱你的小瞬间。
间，于心间，不舍得往返流连。谢谢往日随风，这谁是我爸爸呀？刷礼物都是你爸爸，我跟你说。好吧，就看哪个爸爸最厉害，知道不？就看哪个爸爸最厉害。啊，宝贝儿，儿子你看好，看哪个爸爸最厉害？刷礼物都是你爸爸，要求太高我养不起你啊。那你得加油呀！没看过这么可爱的啊，好白呀，谢谢。啦啦啦，这么多。哦，宝宝，人呢？人呢？人呢？亲爱的。啦啦啦，远的以后，么么哒。哎，我这个手机真的要换手机了，我真的要有钱我就把手机给换了，这手机太不好用了，换手机都点字点不出来。亲爱的，亲爱的，么么哒。对对对，换形式。亲爱的换大卫，啊，青春永驻，啊，平淡如水，平淡如水，不到哦。万佛黄金彩妆天台，喊我干嘛？谁爱你呢？按加入关注，宝宝，不懂事，关注，看节目，浅蓝色，滨海，上帅男朋友，要什么手机我送你，切，就会说，就会说，就会说，谢家儿子热狗谢谢，在哪里谢谢，在哪里？小哥哥，有一天，一年又一年，欢不欢小雨啊？好。老师，你在干嘛？我在看监控吗？止不住，你在看监控吗？大世界，华哥，你去冒险，18厘米啊！你说说看，我刷给你。你刷礼物呀？可惜这礼物没有猫头鹰。有没有宝宝呀？是不是没有猫头鹰？有没有宝宝呀？柔玲玲。我家亲爱的都不理我了。神秘人不知道在忙什么呢。开开，忙什么呢？有妹子聊你了吗？6个关注。幸福会在哪里 ？iPhone 5钻石版1530万美刀。iPhone 5钻石版是什么？我没见过。我不要那个，那个贵吧？我就买一个正常的 iPhone 手机就行了。就新出的那个 iPhone 什么 ，iPhone 什么，我就想要新出的那个款的，就是 iPhone 什么 M。